大家好，我是木耳音响的彦达，今天来到中岳学府公园的现场。这次要跟各位分享的是来自东欧立陶宛手工音响品牌 Audio Solution Figaro N 搭配的家庭剧院以及2声道器材分享。为什么业主会选择这个品牌呢？在第一次接洽业主的同时，就知道业主的工作是属于高压力的职业，长时间的处于在高压力的状态，以及本身非常喜爱聆听爵士类型的音乐，除了在工作放松之余享受音乐的同时，也想在家中布置一套理想的音响系统。在我们店里不断的讨论与聆听，最终决定了组成一套家庭剧院以及2声道系统。业主家的家庭剧院配置是 7.1.4， 属于一个蛮完整的家庭剧院系统。环绕扩大机是使用日系的 Integra DRX 5.4， 后级是使用有bypass 功能的管径综合机 Canon AI 2.10。主声道的部分是使用3音路4单体 Figaro N。它搭载了一个25mm 的软半球高音，以及15公分的中音直盆单体，还有2颗18公分的直盆低音单体。搭配管机非常适合爵士乐的人声跟音乐，与业主的需求非常的一致。这套系统不仅适合聆听2声道，居家观赏电影也非常的适合。11声道搭配12寸的重低音，看电影的效果上是非常的棒。木耳音响提供优质的影音产品，专业的到府规划设计服务，欢迎加入我们的官方赖账号，及时线上咨询。那我们下次见喽，拜拜。